各位早安啊！2021年8月7日的上午9点半啊，我刚刚离开了西藏阿里地区的格吉县县城。今天呢，又是阳光明媚的一天啊。早上起来啊，先烧一壶热水，这两天对于热水的需求量特别大，整天都在喝水。我呢，进入藏区啊，也有差不多1个星期的时间了。这几天呢，身体多多少少会有一些变化，给大家讲一下啊。首先，第一呢，嘴唇开始干裂啊，主要还是因为空气比较干燥吧，所以基本上每个人上了高原之后，嘴唇都会出现干裂，有的严重的甚至会出血啊。这种情况下呢，你只喝水是没有用的，记住了，上高原地区一定要带上唇膏，感觉不舒服就赶紧涂。第二呢，就是这两天我感觉我的喉咙啊又干又痛，有的时候咳嗽啊或者吐痰什么的，还会带有血丝啊，这个基本上也是因为空气干燥的原因。所以呢，我现在每天都要喝一壶的水啊。另外呢，饮食方面也是需要注意的，多吃蔬菜和水果，少吃那些比较辛辣的东西啊。一切收拾停当，咱们继续出发。今天的行程是要从阿里格吉县县城赶到格吉县雄巴乡，全程大约有100公里，需要行驶1个小时20分钟左右。这一路依旧是荒无人烟的无人区，依旧是一马平川的柏油马路，依旧是仿佛触手可及的蓝天白云，一切的一切仿佛都和往常一样。可是西藏怎么可能缺少惊喜？距离雄巴乡还有大概40公里啊，咱们到了一个山口，这个山口呢叫做萨布拉山口，海拔4996米啊，马上接近5000。这个地方呢风是很大的啊，我这一路走过来啊，路边很多的那些保护野生动物的牌子，按理说呢，这个地方像什么藏羚羊啊、野驴啊之类的应该是挺常见的，但是我这样今天一路走过来还没有看到一头啊。藏式的经幡，看上去很漂亮啊，随风飘荡。哇，这里还有羊角啊，这是家养的还是野生的呀？不止一个，这里也有。这种东西我是不敢捡的啊！如果是野生的羚羊或者什么的，你捡了就是违反动物保护法了，违反法律了。经幡在藏语中被称为龙达，这些五颜六色的小旗子是藏区最常见的东西之一。由于我们的藏族同胞大多信奉佛教，他们认为这些印刷着佛像经文等图案的经幡能够成为与神灵相通的媒介。我们在藏区经常见到的经幡通常有5种颜色：红、黄、蓝、绿、白。红色代表兴旺刚猛，黄色代表仁慈博才，蓝色代表勇敢机智，绿色代表阴柔平和，而白色代表纯洁善良。这些在风中飘荡着，如同5色彩虹的布条，是藏族同胞最纯净的信仰。藏羚羊，藏羚羊，看看看看看，跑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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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儿呢？哎呦呦呦呦，不止一头啊！这儿一个，完了这边还有一个，看见没有？跑得老快了。我就说嘛，走了一天，不可能让我一只野生动物都见不着。越接近今天的目的地，好运就越是接踵而至。刚还说没有野驴呢，看看对面啊，一群野驴。我们稍微的走近一点，这个相机根本就拍不清楚啊。西藏野驴也是阿里地区最常见的野生动物之一，一般生活在海拔3600到5400米的地带。走了。这也是一种群居动物，全身的毛皮多为红棕色，但是脖子以下到肚皮
呈现白色，红白相间，非常容易辨认。西藏野驴警惕性很高，而且擅长奔跑，如果没有长焦镜头，很难捕捉清楚它们的踪迹。哎，这个时候就是暴露了没有长焦镜头的短板。我的长焦镜头摔坏了，这地儿也没法修，所以刚刚只能拿手机拍一下，拍得模模糊糊的，大家将就看吧。告别了这些高原精灵，十分钟之后我们抵达格吉县雄巴乡。好了，下午的快1点钟啊，咱们现在到了格吉县的雄巴乡。这边的房屋就是这个样子的啊，用石头堆的外墙，完了一层大概有个3-4间的房子围成一个小院儿。有一些非常简单的健身器材啊。街道上有一些饭馆啊和超市，不过规模都比较小。雄巴乡地处西藏阿里地区格吉县中部，行政面积有7894.36平方公里，但是全乡的人口只有3000多人。对面的这个小院子呢，就是雄巴乡的乡政府。此地属高原亚寒干旱气候，年平均气温只有2.3摄氏度，干燥寒冷，冬季漫长，植物生长缓慢。这个乡的人大多数以放牧为生，但是由于地理环境和气候的影响，人均收入普遍不高，所以我们眼前看到的乡镇规模甚至赶不上内地的一个村，并且大多数的房屋都略显破败。这里呢，就是镇子上唯一的一所小学啊，雄巴乡小学。现在是孩子们放暑假，所以显得比较冷清。好了啊，时间不早了，咱们先过来把饭吃了。这里有一家东北饺子馆啊，可以的。哎呀，看看人家这环境啊，不错的啊，也有藏式的风格，啥都有啊，面条、饺子，完了炒菜、凉菜、卤肉，只不过价格肯定要比内地那边稍微贵一些啊。我要了一份饺子，要了一盘卤肉，昨天没吃好，今天一定要好好吃。正宗的东北饺子，那老板老板娘一说话我就听出来了。卤肉一大盘，这份是60块钱啊，很实惠，这么大一盘。饺子一大盘啊，这个是韭菜肉的，看起来不错啊。好了，一顿饭吃了85啊，这会儿呢咱们来买点水果蔬菜，买点吃的啊，过两天又要进无人区了。超市，买点水，完了面包来一点，牛肉面、饼干，先是买了点牛奶、面包什么的，一大袋子啊。这一袋子呢，感觉跟内地的价格也差不多啊。这一袋子是47块钱。然后再来这个蔬菜水果啊。买了点鸡蛋啊，这个鸡蛋是按个卖的，1块钱一个。
完了再装点苹果，苹果是10块钱一斤。到了高原得多吃水果，不然身体受不了。嘴唇老干，没办法。又拿了点面包。不是，这个店啊是我们河南老乡开的，也是南阳的。总体来说的话啊，这个乡镇上的物价是比较高的。吃一顿饭的话，像最普通的一碗面或者一份饺子啊，最便宜的就是25块钱往上。完了之后呢，购物的话，水果蔬菜是非常贵的，因为这方圆百公里啊，全都是无人区。要想把新鲜的蔬菜水果运到这个地方，这个运费的成本就非常大，所以贵也是很正常的。像那个鸡蛋，我刚刚买的是1块钱一个啊，苹果呢是按10块钱一斤，也就是20块钱一公斤卖的，但是也没有太离谱啊。反正来这边吃饭买东西的话，没有几十块钱是下不来的。好了，一切忙完了啊。今天下午呢，咱们就在这个乡镇外面的空地上休息休息，然后剪剪视频。这边呢没有人啊，荒无人烟，比较安静。路边呢就是牧民的牧场啊，应该也没有什么野狼之类的，大白天比较安全啊。我是冬瓜，正在一人一车自驾西藏，点赞评论加关注，远方的风景就是我此生的信仰。